我看你今天没那么幸运了吧。 兄弟，大哥，别管我，去杀了他！哎，醒醒！兄弟们，你们先走好。我杀了这个妖婆子给你们陪葬，我就不叫罗成。 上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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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
果然是你，竟然还没有死！！像一个武士一样死去，妖婆子，我死也不让你跨过去了。这是你们鬼子为了防山贼自己埋的地雷区，我追你追得急，你还真的忙中出错跑到这儿来了。你杀了我们多少同胞，
记住了，小爷叫南山俏罗成。终于最后一程。一起回来，英雄饶我人。你老英雄不英雄，大哥说什么好就好啊。对，大哥说什么好。谈出什么来了？但是你倒是说呀。千刀万剐，要他死。好。这就补得好，好。现在就剩我一个人。